今天吃香菜餡的餃子，可是我有2種香菜啊，那好办，小鹽碎你就包到饺子裡，大鹽碎你就飄在餃子外面的酸湯裡，完美的分配。你們看我這個小鹽碎，其實一點也不小，它是老鹽碎，都開花了，花還挺好看的，杆子也有一點硬，但奈何我就喜歡這一款，無論是從味道上還是口感上來說，它都更有存在感，手上都香香的。直接加到肉末裡，這是豬肉，我還加了一些蝦仁顆粒，沒有剁碎，希望可以吃到它，畢竟人家冬陰功就是酸辣蝦嘛。OK， 說到冬陰功，不得不邀請一些其他的香料參與，比如說香茅草，你稍微切小一點，我很愛的皺皮檸檬葉，亂撕一下就很香，小米辣、蒜，這還有幾片高粱薑，檸檬用的還是青檸，它比黃檸檬更香。除了這些不能吃的，還準備了幾個小番茄，可以一邊當調料一邊當配菜。蔬菜就用空心菜好了。最後是大鹽碎，就用來代替蔥花或者韭菜碎的功能。切它的時候也是很香的，但它的香氣和一般的香菜很不一樣，很濃烈。先把酸湯煮起來，加2勺冬陰功的辣醬到鍋裡炒，蒜、香茅草和高粱薑也一起。可以直接買成品的料包，就一點也不麻煩了。沒有這些香料也無所謂，只是正好我有嘛。而且我喜歡香料的味道非常充足。把小米辣和檸檬葉也加進去，一起煮出香味。清湯的版本不需要加椰漿，鹽也還不夠，加點魚露。這回來包餃子，先加點鹽、草果粉。其實香菜本身理論上也是一個調味品了，加一點點水。這個老香菜不怎麼出水。這個搭配應該沒有難吃的理由吧？目前還是比較有信心的。其實我以前吃過普通的香菜餃子，好像沒什麼特別的，沒啥記憶點。今天應該勉強能有印象吧。餃子已經包好了，來往湯裡加很多檸檬汁。這會兒它還不是酸湯呢。本來想無籽檸檬，結果裡面竟然乾了。這種有籽的就要小心籽掉進去，會發苦。雖然我已經摳了半天。這邊餃子下鍋，把小番茄加進去，空心菜燙一下就好。餃子也好了，澆上熱湯，撒上大鹽碎，完工。來嘗一個，好吃，但是香菜的存在感還是低得可怕誒。雖然看上去綠綠的，看不到的蝦味道都比它濃。還好我有大把的大鹽碎。這個湯底很清新，單獨喝也可以。不過因為沒有海鮮，有點寡。神奇的是剛好和餃子適配，餃子裡面甚至還有蝦。冬陰和功最終還是相遇了。餃子和湯一口吃是最好吃的，因為上面沒有很厚重的紅油之類，就是一個清爽版的酸湯水餃。檸檬和陳醋不是各自都有一種比較銳利的酸味嗎？我覺得其他餃子餡也能適配，哪怕是韭菜，特別的解膩開胃。雖然說我好像不需要開胃，如果有蝦頭、蝦殼之類的炒一下再做湯，肯定能更美味。哎呀，我的空心菜都5變色了。